欢迎收看民视抢先新闻，提供给您最新最完整的报道。首先带你来看独家消息，民进党新北市长提名人蔡英文宣布参选后，一直搭党中央的公务车跑行程。不过最近记者发现蔡英文换新车咯，蔡英文说因为新北市的幅员辽阔，常常得上山下海，所以车子呢就要跟人一样耐操。不过为了节省经费，新车只租不买。来到新店参加市民座谈，眼尖的记者马上发现蔡英文坐的车不一样了。因为赶场哦，那个车子就会比较剧烈的摇动哦，所以坐了有时候坐久了会比较吃力，所以换一个比较平稳一点。换了新车，变大变舒适，仔细看车内还能悬挂不同衣服，就像一人保姆车，蔡英文因应不同场合变装。仔细比一比新车旧车，除了一黑一白最大不同外，换了新车后，蔡英文也可以不用再像之前一样自己动手关车门，而是由驾驶掌控，可以自动开关。不过换车最大的目的，实在是因为新北市幅员辽阔，车子得上山下海跑选站。驾车啊，安尼一直走，一直走，一直走。啊，阮的对，咱的对手讲我无咧走，我甲你讲我走啊，足侪所在。英文大战白热化，换新车拼选战，只是还得靠小额募款打选战的蔡英文，买新车的经费能够负担得起。原本主席的坐车哈有点老旧啊，避震器也有点问题。那为了安全的考虑，所以总部租任的另外一部车子哦来跑行程。甘愿节流，新车只租不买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这一点蔡英文可是一点也不马虎。民视新闻王启灿人台北报道。同样是独家消息，民进党大台中市长参选人苏嘉全父亲节刻意不安排选举行程，偷得。